好，今天来介绍一下这一组 iTech Mini Clip 9100的蓝牙耳机。它除了是一个蓝牙耳机之外，它也是一个 USB 的 DAC。哦，我觉得这一点是蛮特别的。那蓝牙耳机部分就没什么好介绍，它就是配对就可以使用了。那接下来我来示范一下，就是在Mac 上面如何使用这个 USB 的 DAC。那因为我这是 MacBook 12，所以呢，我必须要接上这个转接头。转接头接上去之后呢，USB 接上去，然后它这背后哦有 micro USB 的孔，那你只要把它接上去之后，接上去之后把电源，记得电源要打开，电源打开之后，我们在声音的地方就会看到多一个 Music Clip 9100。那我们选它，往下放音乐，它就是由耳机输出。哦，它从耳机输出，听到哈、哦？那耳机输出它就是一个 USB 的 DAC，然后我们在这个控制器上面调大小声。好，我可以看到，它也是跟着动。那除了接耳机之外，也可以接喇叭。那我们就接上这个前两天开箱的钢铁的喇叭。Connection. Device is connected. 接上去之后呢，把它接到这上面。大概是这样，所以还蛮方便。它除了是一个蓝牙耳机，也是一个耳廓。